有一些人啊，好像很奇怪，忽然间会有一边耳朵好像蒙蒙的，听不太清楚，然后只听得到自己的声音，然后就觉得说好可怕，我是快耳聋了，那是什么问题？两个可能，一个是他耳屎耳垢堵住外面的洞口，他就觉得闷闷的，好像戴一个耳塞，这常见第一个。第二个是他可能是中耳腔有积水，或者是呢内耳有出问题，所以常见是耳垢啦，先把耳垢排除，再来确定中耳腔有没有积水。积水，他没去游泳的话，有时候是感冒像小朋友不是会有中耳炎，对，中耳积水就会觉得耳朵闷闷的，好像只听得到自己呼吸啊、讲话的声音。对，所以排除这两个。那有没有其他可能性会这样？有的是什么内耳发炎，或者是吃太多药，什么耳毒性，这个比较少见。前面那两个是比较常见的。那如果真的有这个担忧，去找耳鼻喉科做个检查。